他一个小吏，要对宗亲们用强，还不得让人给吃了？我就是看中他身上那股刚正淳朴之气。下官抓人，左平都是国法，这宫田之事，下官自可做主吧。你当初是怎么当上太子的？你忘了吗？母亲。 儿子，从未忘过任何一事。也是个子期，新人颜色好，故且长独骑。新人颜色好，故且长独骑。你当年是骑马佩剑的巾帼英雄，那么倔强梗烈的风姿。 朕还以为看不到了。老夫今天来呀，确实有事。老将军，请讲。在司马忠诚的心中，老夫是否是个倚老卖老、作威作福的人呢？这世界很酷。